今天为大家测试什么叫做高品质的太空舱隔音效果。来，一镜到底，跟着我来。最安静，进去。避免等下有人说我们的剪辑，我们看一下这边没有人，其实都没有人。好，免得大家说我们这边关音乐，来，我们进来，进到底，这边都没有人哦。进到底，哇，就长这样啊。是不是？什么叫高品质的太空舱？就在为数。